现在已经进入2018年了，在这个时候，现在是温哥华2月份左右，很多呢改款车就会有些特价，但是呢有一些车呢可能因为变化太过于大了，现在买其实并不能体现出最好的性价比，或者说可能你2-3年之后又在纠结是不是要换车了。那唐大叔想了一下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 Top 5的系列吧，先从咱们吉普这个产品线开始讲，今天来给大家做一下这一个节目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本期节目由白金赞助商轻轻松松轻轻北美代购独家赞助播出。新指南者越野之音，这个车呢唐大叔出来就很关注，当然这款车出来是18款的，好吧，2017年出的18款的，所以是也算是这个类别里面。首先从外形上面跟大切一样，对吧，非常的漂亮。这个越野之音级别唐大叔特别推荐，因为特别是年轻人小家庭留学生的话，我还是觉得大家更多的可以走出去。那配合4缸9速变速的这一台越野之音的新指南者，可以哪里都可以去，平时开也不错，油耗也非常好，9速变速呢4缸的就可以了，外形也好看。所以呢新指南者的话呢，唐大叔推荐的就是这个越野之音级别的自由光。那唐大叔推荐的自由光呢，我觉得值得买的是 Limited， 当然这边是个 Trailhawk， 主要的原因呢，我觉得在这个级别里面，如果你说接下来很多年继续开的话呢，舒适性配置各方面，但我觉得 Limited 所有核心大天窗 3.2 升的这个 PandaStar 小 V6， 那原来的话可能 Limited 价位会偏高一点，那我觉得趁着现在有这个2017年打折的话，Limited 会非常好，雪天也不用担心，基本上也可以应付的，除非你是很夸张每天去滑雪，那我建议换个雪胎，不然的话呢城市用轮胎安静，对吧，不像这个 Trailhawk 那么吵，然后大天窗可以配到大荧幕，所有的配置非常舒适非常好。所以我觉得这个产品虽然要改款了，但是核心的东西来讲，包括油耗未来下来，我觉得都是一个值得可以用的。那短的说咱们用3年，长的说用到5年、几年或者一直开下去，那 Limit 你肯定不会说配置上面会觉得少了什么。大切诺基唐大叔推荐呢是 Limited 这个级别，那唐大叔也挺纠结的，综合来讲的话还是推荐 Limited 这样一个车呢，整个家庭用非常合适，或者说身材比较高大一点男孩子，你读书的我觉得也可以啊，或者说你需要全大小的，我们叫 full size SUV 的这种情况，那就选这个，它有很好的四驱系统，然后呢公路性也很好，配置也适中，非常的舒适吧，油耗也不错，对吧，我觉得 Limit 这个级别趁着现在有一些优惠，那是完全值得拥有的。那除了 Limit 之外呢，同时上榜的唐大叔觉得这个时候推荐2017款的 Summit， 当然这台不是，那同时咱们就一起讲了，好吧。 Summit 这个车的定位呢，其实已经把城市吧和轻越野做到极致了，从配置的角度已经是很无敌的配置了，超大天窗，19个喇叭 Harman Kardon， 那可以升降的空气悬挂系统，舒适性配置，城市开都没问题，应付一般的越野啊轻越野或者是恶劣的天气也是完全没问题的。Summit原来讲的话价位太高了，可能有些预算不行的话确实很难入手，那2017款如果有一些特别好的政策的时候，特别是喜欢出去玩的旅行或者城市用的话，两个都兼顾得非常好，那我觉得2017年的话如果入手一台大切，接下来的很长时间里面都没有什么太多想法了，会非常享受这台车的。所以唐大叔呢最后推荐的就是大切的另外一款 Summit。 当然啦，最后是咱们的牧马人，唐大叔推荐的级别是 JK 的卢比肯，唐大叔已经说过了 JK 不再生产了，这是咱们最后机会拥有一台全新的也可以叫老款 JK。那一般来讲呢，唐大叔以前就是说按照需求，运动版也好啊，沙哈拉也好啊，都可以去买。但是呢，今天如果他推荐2017年如果有小点的优惠的话呢，我觉得应该买卢比肯，因为 JL 开始的话正式的进入可能6万级别了，加币这个来讲的话，就把这个原来卢比肯显得便宜了，对吧，5万多就可以买卢比肯了。所以呢，当然唐大叔面前这个是个 Recon，那也是最后机会了，如果能买到这辆 Recon 或者硬石头 Hard Rock 的话也可以，不然的话没关系的，正常卢比肯唐大叔推荐，那值得你拥有，因为如果你全新一台新的入手了，正常不改装的话去钓鱼打猎啊，唐大叔做的那种穿越啊都没问题了，如果改装将来呢所有的部件各个价位的都非常成熟了，我觉得这个时候如果有一台卢比肯的 JK 是非常有意思的，那接下来的话它肯定也会非常的保值，对吧。所以唐大叔的推荐呢就是2017款
那甚至18款的最后能买到，有机会买到的这个牧马人的卢比肯。那另外一个没有上榜但是差一点上榜的，其实还是回到自由光的 Trailhawk。 这台车呢非常难取舍，在做这个 Top 5的时候，但是呢最后还是把自由光的名额给了 Limited。 但是呢反过来说，这个唯一的区别就在于，我觉得 Limited 可以适合所有人，就算你喜欢轻越野或者怎么样的话， Limited 也可以。那轮胎的限制呢也有其他办法去解决，对吧？那 Trailhawk 当然咱们都知道了，这台小车大家都如果四驱去玩过或者在小道上遇到过的话都知道，跟着大切跟着牧马人后面一点问题没有的。这台车里面越野的一些东西非常好，当然你损失就是完全跟 Limited 比的话，肯定平时舒适性要差一点点，对吧？但除此之外的话，如果喜欢这样的造型啊，或者想慢慢的接触吧，更多户外去玩啊，甚至一点点轻越野的话，我觉得这台车肯定是二话不说可以买这台车的，好吧？所以这个呢作为一个额外的 bonus 送给大家。好了，非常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那如果喜欢这个视频记得点赞了，如果不喜欢呢不要给唐唐说差评，下面留言互动就可以了。当然还没订阅记得赶快订阅了。如果你朋友喜欢吉普呢，或者是在考虑这些疾病里面纠结呢，可以把这个视频跟他们分享，让他们看一看。当然呢唐大叔联系方式都在旁边了，可以加唐大叔微信或者在这里面去提问题，回头唐大叔做 live show 的时候会回答，好吧？那当然了，如果你住在加拿大温哥华或者在附近呢，可以找唐大叔来买吉普支持一下业务，广告的话就依然这么多了。非常非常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白石牧马人唐大叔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